四只公的，它有球，然后母的是有小四只的，那这都是公的吗？庙那边看到公的开口，它母的有闭口，还有小四只，可以看。公庙角的，那个公庙角。以前老师说广泛公庙角，广泛是指荷兰人的，说是，要称要对荷兰人的哈。以前荷兰人曾统治过台湾的，也有杀害过原住民，杀害过台湾人。你看那个。盖庙就用五番公庙盖，五番就代表荷兰人，表示对荷兰人的称呼。啊，以爱之恨。